在我们看了那么多的 Google 的这个地图还有地球的这些功能之后那我们各位一定很惊讶于说它的那个资料之庞大，包括呢你看我贡献的照片呢也都上去了可以让大家来看。那大家不禁会想到说，那这么多的这些好东西地理的一些这个资讯的话，是不是呢也可以拿来做很多的运用呢？当然，各位呢可能可以在不同的 App 或者是不同的城市里面都看到呢，他们有使用 Google 地图在里头，比如说包括之前的什么口罩地图啦，有没有那些的。或者是美食地图，有人也会这样做，不是吗？OK， 好，那在教学上面的话，我们可以介绍2个东西。一个东西的话呢，就是用 Google 地图来做的，叫做 Google Lit Trips。这个 Google Lit Trips 的话呢，要注意到，其实像这种像这个的话，其实并不是 Google 他们本身做的它只是呢用了 Google 的资料来怎么样呢？来把一些书本，你看他说 Reading the World， 他来把一些名著，把一些书本呢，把它里头的一些发生的地点什么东西的把它放到地图上面去。比如说现在我们来看 Grade 6 to 8这些书这样子 OK， 好，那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环游世界80天好，那你就可以呢到这边然后你可以来怎么样这边有一个比较麻烦一点的是并不是你点了就可以下载，而是呢你要到这个 GLT 的这个 Store 这边，你要去 Request，你要进来这边先看这个 Library， 看那些东西呢，你觉得怎么样？是不是还不错好，看了之后你真的觉得不错之后呢，请您要到左边这边 Request a Lit Trip， 到这边来才可以取得你要的哦。